台中艺术博览会迈向十周年，7月15日至17日在台中林酒店盛大开展，汇聚国内外77家画廊，涵盖69家台湾画廊、5家海外画廊，横跨7个国家地区以及4个青年奖项，共同在大台中地区呈现精彩的艺文展会。文化艺术它其实是一个产业，那画廊协会其实是产业重要的一环，如果没有这些协会这些老板们啊努力的耕耘付出协助，我们很多的年轻画家、年轻的艺术家，他是不容易被看见。想要用不同的颜色运用在国瓷上面，那我的创作的作品都跟光线有关，那试图用不同的光线让作品产生不同的风貌。在中华民国画廊协会的努力协调之下，不断寻觅新的突破。今年展区房间比较大，观众有比较大的参观空间。我们的织物全部是由手工打造的，然后跟我们的艺术品做结合。那您可以任意的在这个生活当中随时的穿戴艺术，然后虽然是艺术，可是它也很生活化，大家能够感受到它的美好跟它的感觉。像我画神木的时候，我心里面会有一个想法，然后跟着树成长，然后呈现在我的作品上面，这样作品就会有一个独特的辨识度跟它的张力。透过艺术的收藏，可以提升我们市民的品味。我们也希望在台中市啊，透过艺术博览会，我们可以看到各式各样、可以不同的年代、不同的风格的创作，可以为这一次的台中艺博会带来一个新的盛况。今年艺博会展出来自国内外500位艺术家，呈现3000件精彩的艺术创作，涵盖油画、水墨、水彩、雕塑、平面作品及装置艺术及多元媒材。新唐亚太电视邱天喜、林立，台湾台中采访报道。